哇，这会儿风非常大，这帐篷一直在晃着。现在是5点31，我已经开始起床了。哇，这早上还是有点冷的，天已经开始亮了。这太阳还没出来前特别冷，一会儿赶紧起吧，起来热身就不冷了。把垃圾给塞进去，一会儿就好拿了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明天在旅行，我是明天。昨天已经正式进入到甘肃省内了，然后我今天计划前往天水市麦积区，都是在麦积区休整一天，逛一下那个麦积石窟。听说那边好多避雷的，我给大家过去踩一下雷。好了，接下来继续出发了。现在装备什么已经收拾好了，然后天已经亮了。现在虽然有点小风，但是不影响，现在骑行还是挺舒服的。骑起来，现在是有点冷啊，我现在就穿了一个短袖，太冷了，太阳好像快出来了。前面有一个镇，然后去前面吃点饭吧。一个很小的村子，要了一个包子，一个糯米皮，物价还可以，这个4块钱，然后这个6块钱，一共10块钱。5块鸡蛋小鱼。我买了一个西瓜，1块钱一斤，这个西瓜是6块钱。刚问那个老板到底是宝鸡还是甘肃，老板跟我说，这河这边30国道属于甘肃，和这边都属于那个宝鸡市陈仓区。我就说在路上一会儿看到宝鸡陈仓区，一会儿看到这甘肃，就是一河之隔。刚才从这个镇子过来，在那边吃了饭。然后顺着这条路一直过来，怕什么来什么，后面的车才刚被抓了。找到了，这回就很顺利。这么小一个野，就是被这个花椒上面那个刺给扎的，被虫扎进去。现在2点了，哇，太困了，而且这边也太热了，一路爬山过来的。现在找了一个大树底下，这个核桃树底下刚好，先简单休息一下吧。好了，在这块先休息一下吧，小憩一会儿，太热了。这边虽然不是很凉快，但是还有徐徐微风吹过，相比路边已经好很多了。而且还能躺着，啊，太舒服。先眯一会儿吧。谁懂啊？睡觉睡得正香着，开始下雨了。我去，这会儿雨好大呀！看马路上的雨，
的妈呀！哎呀，我的孩儿呀！感觉这已经挡不住了，还好我这包是防水的。下完雨温度一下变低了，赶紧把外套拿出来穿一下。现在还下着小雨，然后这个衣服它能当雨衣使，它是防水的。太阳出来了，雨也停了，一切又回到了最开始的样子。我也要继续出发了。现在晚上7点了，去那个麦基区还有50公里。哎呀，我想再能不能骑个10公里，然后明天还剩40公里。因为明天早上计划骑到麦基区，然后下午去那个麦基石窟溜。今天就住这一块了，我在这一块搭个帐篷，把这边打扫一下就可以了。地方还可以。然后你看这边已经开始闪电打雷了，估计一会儿下雨了。这边有山，有山上害怕有落石，应该落不到这边。哇，看那边已经打雷。现在帐篷已经搭好了，然后这雨也开始下了，已经开始下大了，全是雨。然后我给这上面还打了地钉，因为刚才这风比较大。然后这在一个上风口，这在一个小山坡上面。希望今晚的风不要太大吧，不知道帐篷能不能承受住。刚才风特别大，特别大，我都想换地方了。啊，希望这小帐篷能承受住啊！这雨哪怕大一点都没事，这风不要太大了，然后给我刮走了。哇，这会儿风非常大，这帐篷一直在晃着。风也很大呀，我现在都担心这风把帐篷吹掉了怎么办？这风绳没打好，不知道怎么打，然后就从地上用石头压了一下，失算了。我知道就搭到下面了，搭到一半了，突然刮风了，这风说来就来，有一点准备也没有点防备。哎，这会儿雨好像小了一点，我看天气预报说半小时雨就停了，希望风也别刮了，停了吧。哎呀，刚才那风真猛啊！我去，把帐篷都快吹倒了。千万不要刮风了，大家祝我好运吧。然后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咱们明天再见吧。明天就到达麦基区了，明天带大家去逛一下麦基石窟。好了，拜拜。